索道难，作者李白。已去兮危乎高哉，蜀道之难，难于上青天。曾从鲗鱼赴，开国何往年？已来四万八千岁，不与秦塞通人烟。西江太白有了道，可以横绝我眉巅，被冰山吹壮士死，然后天梯石闸双幽连，上有六龙回日之高标，下有冲破日字之回川，黄鹤之飞上不得过，猿猱欲到愁攀援，青泥何盘盘。百步九直捷，迎岩峦，门心力静，仰胁息，以收虎鹰，坐长叹。问君西有何时还？畏途寻崖不可攀。但见悲鸟号古木，鸿飞天重绕林间。有问子规啼夜月，愁空山。蜀道之难，难于上青天。使人听此凋朱颜，连峰去天不盈尺，夫从道挂已绝壁。飞吞毒流真喧灰，拼眼转射万穷雷。其险也如此，嗟以远道之隐，吾为父来哉？蜀边国争荣已趋危，一夫当关，万夫莫开。所收或肥尘，化为狼与豺。即避猛虎，招避猛虎；即避长蛇，磨牙损血，杀人如麻。胆胜水云落，不如早云。蜀道之难，难于上青天，即身凄望长自者。